抓一把腐朽的扬帆起航，也敢梦，也敢当。你的眼睛能把未来点亮，坚定不移只会朝着前方，就敢为之绽放。哪怕曾经受过了伤，就当作勋章，青春就该张开翅膀，迎风翱翔。多彩的青春就是这样，要冲破难关变得更强，奔跑在追梦路上，没有谁